Hello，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董小光，董老师。那今天在这里为各位同学介绍一下如何有效的去评价人才。那我们内容会提了一些定制化、精准的一个评价工具。那首先呢，我先介绍一下我自己。那我将近有20年的时间呢，在咨询领域里面。那我主要长期研究包括评鉴中心法，然后测验、胜任力模型以及案例教学这个领域。那透过这个机会，我将我的实务的一个心得跟各位同学分享2个定制化的工具。首先呢，我们先来谈一下何谓有效的评价，然后第二段我们再来介绍定制化的评价工具。大家在谈评价的时候，我们要先确认一件事情，我们为什么去做评价，所以评价的目的其实很重要。在一般组织里面推动人才的评价，不外乎大概2个主要的目的。第一个我们称为 selection， 那 selection 呢，主要是针对我们有特定职务的一个人才的甄选、选拔，例如招募关键人才的时候，那有时候运用在一些主管的晋升的时候的一些评估。当然，不同的工作、不同的职务，有可能是外派或者是轮调的时候，我们会透过工具来达到我甄选人才的一个目的，这个我们称为 selection。第二个评价的目的呢，叫做 development， 那也是多数的组织在运用评鉴工具的时候，大概的目的是在发展上。那这个发展上的目的呢，不外乎大概下面几类，包括了怎么针对中高阶主管定出一个训练的规划，而这训练规划可能会涉及到团体的发展或个别发展的时候，如何透过工具来协助发展的计划。第二个，针对高阶主管、中阶主管等等的一个能力的提升，透过一个工具，我们可以辨识出主管在不同胜任力、不同能力上面的一个分布。最后，也是很多组织非常重视的，就是各个层级的一个继任者计划，或者我们称为接班梯队的一个发展计划。那透过工具，透过发展，透过一些再度评估的一些手段，来得到我发展的目的。所以，进行人才评估大致上可以分为2种 ，selection 跟 development。当然，不少的 HR 也有反映，很多时候是因为老板的交办，可能老板针对现任的部分的主管，想了解这些主管可能在未来有可能担任的能力的变化，此刻是否胜任等等的议题，老板有自己的一些需求跟想法，那可能交代我们 HR 来进行一个人才的评鉴，这个也是有的。OK，了解了评估的目的之后，当然我们就要来确认一下，我们为了达到这个目的，我必须选择的评价的指标会是哪些？那一般常见的评鉴的指标不外乎这些东西，包括了胜任力、岗位的条件、能力数值、领导力，有些可能要看不同的性格风格，有些人可能看一些动机的东西，那甚至有其他的一些指标都可以考虑。但是总的来说，在进行人才评价过程当中，大家最理解而且最通用的一个指标，其实就是胜任力。换句话说，不管你是岗位的模型，或者是未来领导者所应该具备的能力素质，在人力资源工作的过程当中，胜任力是一个非常重要而且非常核心的讨论指标。所以我们常常开玩笑的说，胜任力的指标或者是胜任力模型扮演着组织 DNA 的一个角色。也就是说，组织运用胜任力的模型跟指标，进行它选育、用留各种规划跟发展。OK，所以呢，我们就举一个简单的例子，胜任力是最常用来被评鉴的指标。那我们常见的胜任力大概有2大类型，左边是由独立行为所组成的一个胜任力模型，右边是我们称为程度等级差异的胜任力模型。那2者的模型基本上都没有问题。那左边我们思考跟观察的重点是，它每一个行为出现的频率多与寡，或者行为出现的强度够不够多。右边呢是把行为分成等级，它可能做了一些比较基本的要求，我们称为1分，然后呢做了比较好一点的表现，可能会达到2分、3分，或者做了更好的行为的诠释，我们让它得4分。这2个胜任力模型在组织里面都经常运用。
那差别是我们这两个模型或指标定出来之后，在未来做评鉴跟观察的时候，大家要懂得指标跟观察跟设计之间的关联性。OK，有了目的，有了指标之后，我们当然知道任何的评鉴，它的结果都必须达到一个目的，就是区变性、差异性的分辨。那这个图表可以看出是一个在统计学上常见的一个叫做常态分配，或者我们称为中型曲线。我们使用任何一个工具都应该要达到这个的结果，或者我们进行人才的评估都应该得到这样的结果。换句话说，这个工具也好，这个手段也好，这个过程也好，它的结论必须如此，才能达到我最一开始的目的，不管我是为了选材，或者我是为了发展。从这个常态分配表上面，大家可以看到，中间比较多的一群人，大概就是我们称为比较平均表现的人，占比较大的比例。右边可能会少数比例的人，在评鉴的结果是属于很优秀的，或者是极度具有潜力的。在左边可能也有一些受评者还没有准备好，评鉴的结果可能是比较不足的，或者比较缺乏的。那么任何一个团体经过评鉴之后得到一个常态分配的结果，那我就可以达到我要的一个目的了。我举个例子好了，这是我们在实际进行人才评鉴的过程当中得到了一个总体结果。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表单上面有每一个受评者的一个胜任力的分数，那甚至我们细化到了行为的分数。所以在横轴的部分，你可以看到某一个受评者他在不同的胜任力上面得到的分数的分布是不一样，甚至细化到在同一个胜任力里面不同的行为的分数也有变化。所以我可以看出这个人不同胜任力、不同行为的高低分布。在纵轴上面，我们可以看到所有的受评团体当中，在某一个胜任力平均值可能会比较高，代表这一群主管可能在某个胜任力有比较好的具备，但也有可能我们会发现某个胜任力可能大家普遍的分数偏低，那么对组织来说，针对这个比较偏低的胜任力的分数，我们来怎么去进行规划？从这样的一个总表或者这样的一个结果，我就可以进行整个受评鉴主管的一个团体发展的计划。根据这个图表，也可以针对每一个个别主管进行 IDP 的计划。所以 IDP 跟 GDP，我们可以从常态分配跟整个评估的结果当中去做我们的规划的基础。接下来，我们既然要评鉴，我们应该使用什么样的工具呢？首先，我们大家了解，在评估不同的指标的时候，或不同的量尺的时候，我们会选择不同的工具。例如，我们会用体重机来量我们的体重，我们会用身高器来量我们的身高，我们会用皮尺来量我们的腰围，这叫做选择正确的工具。就如同我们在人力资源的工作当中，我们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我们会使用性格测验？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我会使用胜任力评鉴？当然也有一些领导风格、领导潜力，甚至是360D 的一个 feedback 的一个工具的使用，那就要看我们评鉴的目的是什么了。OK，有了评鉴的工具的选择之外，多数的 HR 可能比较容易忽略的就是我们怎么在评鉴的流程跟设计当中有一个正确的方法。那这4点，那是很多人在进行人才评估的时候比较容易忽略的，所以我把它整理出来。首先，第一个，任何的评鉴都应当事先与受评者进行沟通，不管是为了 selection 或为了 development。总之是有一群预估被评估的人才被挑选出来，所以人才的参与很重要。第二个，过去很多人喜欢把评鉴搞得比较神秘一点，所以对受评者来说，经常有一种我好像去考试，我不知道为什么要做这个东西。那受评者对于评鉴的过程、目的跟工具的不认识，其实也会影响整个评鉴的过程当中，我们希望建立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客观性，或者是受评者积极参与的一个状况都会受到影响。所以建立受评者一个正确的评鉴观念，其实也是很重要的一环。第三个，评鉴完之后的报告，我的理解有一些企业它可能完了之后，这些报告就送到 HR 或者他的直属主管那边
来看。对很多受评者来说，也许看不到报告，也许看到报告，但是对报告一知半解，这都很可惜的。我们希望完成评鉴之后，也能够协助我们的受评主管去解读以及理解这份报告对他的意义以及对他的帮助在哪里。最后，任何的评估都有一个结果，结果的后续的整个的发展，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不管你是为了 selection， 他还没准备好，应该怎么来进行一些准备的规划，或者是 development， 接下来该给什么样的发展计划，我觉得后续的规划必须跟评鉴扣在一起。当然，这里面一定要把受评者对于这个过程受评的分数的高低，对于参与这样的一个发展计划的本身的动机意愿，他的反馈，我都要列入我们整个人才评估的一个思考的一环。OK， 任何工具的使用，大家经常谈到的都会涉及到信度效度，也就是怎么选择一个好的工具，对的工具。那首先呢，我先介绍一下用一些最简单的方式让他理解什么叫做信度。信度其实指的就是一个评鉴或者测评的一致性或稳定性。从这个图示我们可以看出来，我们要测量体重，我们选择的体重计，结果它的测量的数字每一天的数字的变化不一样。如果在真实上我们会发现这个体重计可能坏了，或者这个体重计不准确不稳定，所以这个东西我们就称为信度不够高，这样的工具就不能选择。OK， 接下来我们来看效度，效度其实就是我们一般说的准不准的意思。那我们用身高机来量我们的体重，虽然它很稳，量出来都是160，但是我们知道那不是我的体重，所以这个工具很稳定，但是呢，它却测不出我想要测的，代表什么？它的效度不够。所以一般来说去思考信度效度。那我这边可以跟各位同学分享，其实一般坊间大家常用的测验，大部分其实经过统计的研究跟分析，信度效度都没有问题。我只是鼓励各位同学在选择工具的时候要去思考，这个工具的内容的指标是不是真的能够反映你想评鉴的指标。工具本身也许没问题，例如这个体重，这个身高机是对的，但是你拿来量体重可能就会出现问题，不是身高机本身有问题。好，接下来我们用一张简单的图表来看一下信度的效度。所以工具的选择如果错误的话，那它既不稳定也不准确的话，就如同左上角我们在这个靶子上面可以看到混乱而且不准确，就是没信度也没效度。然后呢，我们在右上角可以看到，它虽然不稳定，它分散的，但是它确实有几发是可以打中的，所以它不稳，没有信度，但是确实还有一定的准确度。左下角呢，非常稳定，很集中，但是不准，所以这个工具有信度，但是缺乏效度。右下角是最理想的，既有信度也有效度。所以我这里帮各位同学做个总结。第一，工具的评估完本身之后，只要经过良好的统计研究分析之后，这个的信效度是没有问题的，工具本身。第二，你选择的这个工具是不是能够满足你要评鉴的目的，这个才是重要。否则工具对了，你使用错了，也会达到信效度的一个不客观。接下来整个评估过程，我把我个人的经验分享给各位同学。首先，任何一个人才的评鉴，我们都必须了解，所有的评鉴不能是来自单一的数据或者是资讯，我们希望是多元的。那这多元的来源，举个例子，你可能是使用工具，也许是超过一种工具，你可能需要收集这些受评主管、直属主管或者更多其他管理层的反馈。HR 本身必须经过一定的对人才的评估跟访谈，加入过去的一些工作的表现、绩效的平等等等，才会列为一个多元的人才评估的数据。当然，这么多的数据当中，一定有量化跟质化的呈现啊，所以这里面的数据的整理跟来源，大家必须把它管理好。那这些数据呢，来源量化、质化当中，我们希望呢，所有的资讯都能够呈现出比较客观的来源。任何一个评鉴的目的呢，或者过程呢，经常会出现主观跟客观的东西。举个例子，我用了一个客观的工具得到了一个数据，然后呢，主管的评估却来自于他个别的评估，这就有点像我们在用工具评鉴一个人，我们发现他的目标导向得分很好，他的部署指导得分比较偏低，但是直属主管给人才的评估呢，却是一个热忱、活泼、对工作有使命感。
那这些评估的指标两边是对不在一起的时候，这些主客观的分散或者发散，就会让我的评鉴的结果无法产生有意义。而我们刚刚提到的，不管你使用的目的是什么，你使用的工具是什么，最后一定要让人才的落点有区别性，就如同刚刚那一张常态分配的曲线表，有极右边的我们心目中有潜力的人才，有极左边还没准备好的人才，也有一大部分比例那是平均值比较中间的人才，这就是评鉴的结果必须达到的目的。好，接下来我们来谈一下定制化的一个评鉴工具。那我相信大部分的同学大概都有使用过测评这样的一个工具。那多数的测评工具比较倾向于人格测评。那人格测评呢，比较大的问题就是跟工作绩效之间的关联性不足。所以呢，从人格测验转换成胜任力测验的过程当中呢，整个问题的重点就转换为行为的一个描述。所以在当下多数的企业开始转用胜任力测评的过程当中呢，透过胜任力的测评，我们可以提高我们人员招募的一个精确度，也可以拿来作为训练规划的一个指标。那甚至包括我们潜力人才的一个胜任力盘点，以及各个岗位的一个接班发展的推动，都是我们胜任力测评可以运用的方向。首先我介绍一下客制化测评跟标准化测评的差别。客制化测评指的是我们是先建立了岗位的胜任力模型，以这个模型为基础，进而去设置一个测评的一个题目。因此这个测评的结果，它的指标跟内容是完全跟我们的岗位的胜任力的指标是完全的匹配。那有别于一般标准的测评的话，它是依照测评的题目跟指标，我们来对应岗位的胜任力，从当中去找出可以运用的一些指标跟项目，因此是一种部分的匹配。那多数我们用标准化测验的原因很简单，是因为多数的企业比较没有能力去编制自己的客制化的测验，因此多数是用标准化的测验。但是如果有办法编制自己胜任力的测验的话，那企业在整个人才的精确判断以及后续的应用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帮助。那接下来我来介绍一下客制化的测验是如何编制的。首先，当然我们必须建构一个岗位的一个胜任力模型。那很多人会问我，那这样的岗位胜任力模型到底是依职务别呢，还是依主管等级来建？那我会鼓励每个同学依照先准备公司比较关键或者是比较重要的人才，由这个地方去着手先建一个岗位的胜任力模型。有了这个模型呢，我们才能依照这个模型进行题目的设计。那这个题目的设计也涉及到你的尺规，尺规就是我们打算采用什么样的计分方式。那这边董老师会提醒每一个同学，在题目设计的过程当中，可能必须要具备一点点行为科学或心理学的背景，你在题目的设计，在行为的描述上可能会更精准、更到位。完成之后呢，我们必须进行样本的收集。一般企业的推动大概能够在内部进行30个样本就可以达到统计的标准。但是我鼓励大家，如果数量可以多点的话，100、200也不会嫌多，大家可以尽量来建这个样本。完成了这些前期样本的收集之后呢，我们可以进行统计的分析。而统计的分析，我们必须进行一些标准化、差异性分析等等的过程，会修正或者是更改一些题目的设计。完成之后呢，我们就会建立属于我们内部分数的一个统计常模。那这套测验就算是正式的完成，我们就可以上线来实施进行了。有了客制化的胜任力测验之后，那我们在后续的应用上面就有更多的方便性。例如，我们拿到了一个测验，我们可以透过前期样本收集的母体平均数，以及每一个受评者他拿到的个人分数以外，你还可以进行百分位数的转换，因为我们前面已经进行了常模的统计。那有了这些资料，各位可以看到，从个人的角度看到它优劣势的分布，从群体的角度，我应该怎么来进行团体的一个发展，或者是不同的一些规划。因此，透过内部常模的建立，我就能够进行了一个人才画像的一个描绘。我们可以从大量的样本收集当中，
从当中找出我们企业内部高绩效的人才，透过这些指标高低的分布以及相关工作行为内容的分析，我们进行人才画像的一个描绘。那有了这个人才画像呢，我们未来不论在选运幼流的发展上面呢，我们就可以把我们期待发展的人才或者期待甄选的人才，透过跟这个画像的匹配，找到我们认为是正确的一个候选人。因此，内部的招募跟人才的画像，也只有客制化的胜任力测验，它可以协助我们人力资源部门做后续的推动跟规划。那这是第一个工具的介绍。接下来我介绍第二个工具。第二个工具我们叫做在线胜任力评鉴，英文叫做 Inbox Online。这个工具比较特别，它不是一般的测评，它运用的是一种叫评价中心法 AC， 里面有一种技术叫做模拟的技术，英文叫做 Simulation。Simulation 指的是我们透过设计一系列跟我们真实工作情境相关的一些任务或考验，让我们的受评者实际去做回应跟处理，我们从当中去记录与观察他的行为。后面我会稍微来简单介绍一下这个工具。首先我必须跟各位同学先介绍什么叫做评鉴中心。我们先来看一般的测评，我们是属于自程式的量表，各位都做过一般的测评，他会问你很多不同指标或者不同类型的问题，那受评者可能在不同的项目上面他会进行勾选，是与否，或者是非常同意非常不同意。举个例子，某个测验受评者可能他勾选完之后，他会认为他是我喜欢团队合作。可是我们在评价中心的模拟情境当中呢，我们是透过一个跟真实工作情境的一个文件处理，让我的受评者做出实际的行为回应，而实际的行为回应呢，我就会来进行行为的评分。因此我们会发现很多人可能在面试或测评的时候告诉你我喜欢团队合作，而在一个真实的情境，他的回应却完全没有出现团队合作的情境。这里面最大的差别就是有点像是我们在买汽车的时候，我会试开一下这台汽车，到底它跟我外观上面或者感觉上面一不一样。那如果我试开之后我觉得跟我想象的一样，那我可能会增加我购买的意愿。就如同我们在选择一个人才一般，我们是不是让这个人才能够有机会试看看这一个岗位他对某些工作所要求的行为反应，或者所要求的某一些胜任力表现应该是什么。这两者最大的差别其实就是我们能够观察出受评者他的真实行为的回应。接下来客制化的模拟设计其实是胜任力线上评鉴很重要的一环。首先当然这个前期的工作是辛苦的，我们必须有一些调研，有一些访谈跟分析，当然这个过程的目的，我们希望收集很多企业在真实工作情境里面的各种素材跟资料。有了这些资料之后呢，我们再透过胜任力指标的匹配，设计好一个模拟的情境，然后在线上作答。因此所有的受评者呢，都会在作答过程当中会遇到以下这些问题，可能某些客户的抱怨你怎么处理，可能某一些主管在工作上的安排你会怎么回应。在过程当中，受评者所做出的任何的反应呢，我们会从他的反应行动当中进行行为的分析，而这些行为的分析呢，就会对应到胜任力，而我们的专家或者我们的顾问就可以根据这些行为跟胜任力进行它的一个评核。那这个评核跟测评的结果就不太一样了，测评的结果比较是自程式的主观陈述，而这样子的一个栏中演练的过程呢，我们是做客观的行为观察。这两个工具提醒各位所有的学生，我们在选择不同的目的，透过不同的工具，我们就会筛选出我们不同的人才。那另外呢，我们最近也推出了一个评价中心的服务，主要也是看到了很多的企业在疫情之后进行人才盘点，以及找出绩优人员，带领大家走过疫情的过程当中，人才评估的一个难点。我们这里介绍了一个叫做 4D Model 的一个工具。最后，我希望大家能够多多关注我们科瑞国际管理学院，在这个10几年的过程当中呢，已经成功的为1000多家中外知名的企业
提供了培训、咨询跟测评的一个服务。我们呢也将持续用最专业的内容跟服务回馈给企业。如果各位同学有任何的问题需要咨询，以及我们服务的产品感到兴趣的话，可以联络我们的学院的相关人员。最后，董老师在这里祝大家每一个同学都身体健康，工作愉快，谢谢。